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款软件呢是人工智能分离人声与伴奏的工具。那么呢，我们先说一下它的这个安装方法。我们将它这个文件呢进行一个剪切或者是复制到我们的这个文件夹里面来，然后我们选择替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点开它一下，然后去运行我们的软件。这样呢，我们的这个软件就打开了。然后打开之后呢，我们只需要3步。我们可以看到，选择音乐文件，选择分离方式，点击执行就可以了。然后这里是一个输出路径。那么呢，我们首先人声和伴奏呢，我们先选择一个随便选择一个音乐。我电脑这上面呢目前还没有这个音乐的文件。我们可以去网上下载一首歌曲。我们稍等一下。好，我们下载了一首歌曲，然后我们来听一下。窗穿绫罗，绣满芙蓉朵，京城花。好，我们这个将歌曲呢直接拖拽进来，然后稍等一下啊。好，我们在这里就是选择音乐这里呢，然后单击一下，然后到桌面上去找到我们的这个音乐，然后呢，我们可以提取它的方式呢，可以人声或者伴奏，或者人声鼓、贝斯、其他，或者是这个更多的一个提取人声。比如说只提取人声和伴奏呢，我们在桌面上生成文件，然后我们点击执行，然后呢，它会进行人工智能的一个运算，然后将我们这个歌曲呢进行一个人声和伴奏的一个分离。我们也可以选择其他的方式，包括这个人声、鼓、贝斯，包括人声、鼓、贝斯、钢琴，它其中的其他的元素呢，也都可以进行一个分离。好，分离它呢需要大量的一个运算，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运算完成了。它会生成2个文件。如果要是这个呢，它就是3个文件。我们来听一下它这个分离之后的一个音轨和这个背景音乐。Hello，酷狗。可以听出来它分离的是特别的好，它比 AU 啊、Audition 啊，比其他的这种人声分离的这个效果呢都要好。凉亭下面对坐，故事来慢慢说，知己难逢的心思却晓得，茶色一顿须一盏暮色，去看一盏暮色，去看那万家店灯火，征服一只山川，尽在那天涯侧，只等那我一把云中佛，念起。非常非常的好，非常完美。它真的是一款非常人工智能的这个。
它比传统的那种音频分离呢，它的这个好处在于，它不会像那个其他分离出来之后会出现滋啦滋啦的这种声音，很明显是通过软件去处理的。它呢是一款人工智能的这个效果。好，有需要软件的同学们呢，大家可以扫一扫我们的这个片尾的微信公众号和二维码，谢谢大家观看。